我选他们这个鱿鱼，超市在我心中排第一的话，它真的要排第二。哎，家人们好辣呀！杨峰的眼睛都红了。这个拌面真的是好优秀。Hello， 我是 Danny， 我把这个绵阳的这个辣卤绝一口汗买回来了。哎，我刚刚从冰箱里面拿出来，我去把它加热一下。等我一下，我已经把它加热好了。这边呢就是我的绝一口汗，然后这边就是那个绝绝味。先吃这个鱿鱼，我觉得他们家就闻着就很香。等我先吃完，鱿鱼真是好惨。你知道我买这个买的有多辛苦吗？我给那个老板发了，真的发了好多好多消息，然后他都是到晚上，他要凌晨的，我记得他才回过消息。我买了他们家鱿鱼、碎鸭掌、鸡尖，然后鸭菌干，还有菌棒，还有鸭架。我给他说，一定要爆辣，爆辣，变态辣。我觉得还好，嗯，它的那个辣味是后面起来的。我喜欢这个鱿鱼。它鱿鱼吃起来没有那种碱味，就很棒。我昨天拿到就吃了一袋那个鸭掌，那个时候是凉的，我觉得加热之后它会大一点，菌吧。我现在真的很想把电视打开看电视了。搞个饮料，不要问我为什么加石榴，因为好看啊，好酸。这就是他们家的招牌碎鸭脚，它鸭脚就是弄碎了的，所以它叫碎鸭脚。我不戴手套了。我很早很早之前我就知道绵阳有一个辣卤很好吃，很辣，但是我一直都没有买，就直到这段时间出不去了，我想起它来了。鸡尖，它鸡尖好肥哦。不是那种纯辣，它会有一点点的麻，我觉得真的，它真的是我觉得它是可以跟潮式媲美的一个辣卤。我本来想买素菜的，但是他们这段时间没有素菜，就素菜不会发快点。我一定要去绵阳，我之前就想的是我什么时候去绵阳，然后去他们店里拍这个东西。但是我现在就是说我必须下次回家的时候我要路过绵阳，我现在绵阳下车吃了再回。哇，你来尝尝这个，好好吃。你这个确实要看电视。对啊，好爽啊。我选他们这个鱿鱼，我真的觉得辣味还好，我觉得还有后劲儿。嗯，是有后劲儿，它还是比不上我吃的变态辣的那些潮汕。但是我觉得科技味道没那么重。嗯，就是这个是确实。潮汕在我心中排第一的话，它真的要排第二。是我喜欢那种口味的辣卤。这三个就是我觉得绝绝他们家最便宜最好吃的三个了。他们混的真的好贵啊！我从来不怪他们贵，我只怪我自己没钱。我喜欢这种卤香味，嗯，它还是有点麻感。我觉得它真的是辣，它辣嘴巴和喉咙这一点。辣嘴巴。你别说，它这个汤汁挺多的，我想待会儿拌个面。多吃几个会有点咸，你觉不觉得？啊，我口味比较重。
炒饭觉得空口吃多吃了还是稍微会有一点咸，你突然吃得重。来一口冰雷比，哈哈哈，雷比，我要去搞一个我的干碟，特辣干碟。这个鱿鱼灼灼，好像是。啊，家人好辣呀！哈哈哈，你辣到了呀！开始上头了，家人。杨峰的眼睛红了。我觉得有可能是我刚刚吃了他这个辣椒面。双重的。对。但什么都不多，辣椒面最多，特细的、二细的，然后再加上胡辣椒面，然后那些香辣的那种蘸料。天啊，这个我专门买的这种二宽面，我真的很喜欢吃二宽和酒叶。这宽面真的是好优秀。我给你挑来，不行，有点辣。嗯，好可爱哦，白米。嗯，那真的很好吃。那你要这么说。嗯，那刚才我给奶奶挑点，它就没有那么咸，你知道吗？你尝，快点。嘎。嗯。好香，就是那种香辣。这种宽面真的很不好嗦呀。明天我们就可以出门吃饭了。我要把我被封的那天准备去吃的那家火锅明天把它干了。哇，我真的很想他们家那个冷肉的冷肉皮，好好吃的。我想把我剩的那些鸭肘肘把它吃了。电视投屏投起。那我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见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欢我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评论、点赞和订阅哦，还有不要忘了点亮小铃铛，以便及时收到我的更新消息。